等一个人咖啡即将上映，新片描述一个大学生到咖啡厅打工而展开的一段恋爱故事。本来随着电影杀青就要拆除的场景，没想到被厂商出资保留并将开张营业。这对导演及众演员们可说是再好不过的消息。剧中饰演特调高手阿布斯的赖雅妍更表示将对店里卖的咖啡严格把关。知道里面有非常多的咖啡的名称是沿用电影里面的名称，那因为电影里面的每一杯咖啡都是我自己调，然后就是可能跟剧本跟导演一起设计出来的，所以当然如果要沿用电影里面的东西的话，可能要稍微把关一下，就是每一个人进来喝的时候一定不可能，大家设计的东西不一样，内容不一样，但是进来喝的时候就一定要好喝，这是最重要的。虽然众演员力挺咖啡厅开幕，但剪彩当天却不幸正逢高雄气爆事件期间，演员群表示对整起事件非常震惊也心疼，为了协助赈灾，等一个人咖啡剧组也有所表示。今天呢，我们因为今天是开张的第一天，那今日的所得呢会捐到因为昨天在夜里高雄的气爆事件，然后就会把今天的所有的所得全部捐到那边当作善款。那我就是一方面是希望呼吁说大家来这边喝咖啡，一边做好事一边喝咖啡，然后也希望说透过这一次的活动能够一起响应这一次的善款的捐助这样。随着九把刀的爱情二部曲等一个人咖啡将于八月中上映，片中的咖啡厅也搭配开幕，想必这股咖啡热借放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惊人气势，届时一定吹遍全